我是绿腰满青装宋佑翔，准备闪瞎我们这些同学的眼睛。我可能不能去班游了，因为……啊？全家移民？为什么要跟你说吗？他们全家下个月就要搬去美国了耶。我是女朋友，哎，你怎么可以这样隐瞒我？其实说再见不一定要当面说啊，还是有很多种不同的方法的。每周日晚间六点，我的这一班就在公视